好，现在就把刹车给放下来了，链条拆下。鼓刹皮是的了，看这个刹皮已经是这种程度了，它肯定有响声。磨损的很厉害啊。而这边呢，就是我们的一个新的鼓刹。大家好，我是七七啊。自行车刹车的时候能听到尖锐的响声，说到这里，大家应该都知道，肯定是刹车的问题。那怎么维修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大家好，我是胖老弟。有家人在后来私信我们，说他这个自行车啊，一刹车就有尖锐的响声，那这是什么原因呢？下面就有请胖老弟啊，给我们演示一下。但是你这个鼓刹皮坏了一点，磨损到一定程度上肯定有响声。你最想不要有响声，最好把它一套一手换掉。那最好就是把咱们这个后鼓刹这一块全部换掉。哎，对。那也就是15块钱到20块钱，你就可以把这个问题给解决掉了。那下面就让胖老弟给我们简单的讲解一下如何更换这个后鼓刹吧。那首先呢，把咱们这个自行车给翻过来，把后面的柱螺丝下掉啊，拆下轴螺丝。胖老弟现在正在把这个刹线这一块给调整一下。这个刹车螺丝把它下掉啊。刹车的螺丝拧下来啊。纳米级的工艺啊！好，现在就把刹车给放下来了，链条拆下。鼓刹皮是的了，看这个刹皮已经是这种程度了，它肯定有响声。磨损的很厉害啊！而这边呢，就是我们的一个新的鼓刹。我换的时候把它换一套啊，把这个把它切掉。因为考虑到成本的原因啊，咱们换一套也不贵啊。车行也就15块钱到20块钱啊，当然如果多收了你的钱，这个就看各地的情况了。敲一敲就把它拆下来了。对，我把这个走上去啊，这个都通用的，把它走到位，拧到位啊。再把这个外壳给装上去。对。你看一下，它这个上要滴到瓦斯在里面，因为比较松。那个刹皮给它出来一点就行了啊，不能哈到这里，哈到这里它就有点摩擦声音。就不能完全贴合在一起吗？对。还第一个，需要垫点东西啊。对，就这两个刹皮，这样就行了啊。好。要我们把它上去，就是不能完全贴合在一起啊，要有一定的间隙。一定些啊，你把它往里面靠近，它摩擦这个磕着就有点响声。胖老弟刚刚是垫了一个小垫圈啊。现在把链条卡回去。那其实难度最高的还是咱们这个还原啊，因为里面涉及到一个刹车一个调整啊。现在修自行车的店已经越来越少了，看到视频都是缘分啊。还是这一块的螺丝。把这个螺丝敲紧啊，这个螺丝把它上。那这一块的轴螺丝啊，也需要安装到位。一条把它上紧啊，链条不松不紧啊。我们的支撑架安装回位。
支撑架回位之后，就是我们的纱线。鼓排的正中啊，拇指走紧。我们的调纱线啊，纱线这一块是难点啊，大家一定要仔细看。纱线出到纱豆上面啊，纱线穿在纱豆上面，然后把它卡回去。对你攥住个线，手往前推啊，你往前收啊，把咱们螺丝上紧，把这个螺丝把它顶住啊，对然后拧上。你往前头拽推，这个纱线往后拽啊。然后用扳手把它拧紧啊。这一点我们看一下纱拧不拧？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整体的一个效果，纱好了好了啊。纱是没有问题的。对，你要手机子往前头紧。好了，咱们这个异响的故障啊就解决掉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啊，拜拜。